今天出来钓鱼，遇到一只猫，非常失望的走了。我猜测应该是大哥没钓到鱼，那能行吗？于是我走过去跟他说，在这等我吧，我给你钓10斤的大鱼吃。然后他居然又喊了一只来啊！哎呀妈呀！完了，吹牛吹大了，他们真躺着等我上鱼啊！这可咋办啊？这啥也没有啊！我可经常空军啊，好着急啊！咋又来一只啊？旋转炮、倒立炮！哎呀妈呀！来了来了，来鱼了，可算上鱼了！给，再来再来，这也不够分啊！他想来想去，为什么没把鱼先给他？于是他就开始撒泼了。哎呀呀！好着急啊，咋整啊？哎呀妈呀！不行啊，这条太大了吧！真服了，钩子给我偷走了一个，好着急啊，还在等着我呢。哎呀呀！又上鱼了，又上鱼了！给，吃上了，吃上了！怎么感觉又多了一只啊？还真是又来一只啊！哎呀呀！他也来蹲鱼啊，又上鱼了，又上鱼了，太好了！给，吃上了，吃上了，他可算安静下来了。大橘子还没吃饱啊，我今天得钓多少条才能完成业绩啊？再开个地狱猫饵料吧，加快上鱼速度，1:1的比例就可以。里面有昆虫蛋白，鱼喜欢吃上鱼非常快，揉成团拉丝就可以了。哎呀妈呀！又来一条啊，赶紧扯上来看看，知道这是什么鱼吗？这鱼真不小啊！给，大橘子不敢吃大鱼，又被这小家伙抢走了。又来鱼了，这条又是大鱼啊！他们比我还激动啊，都盯着呢。这条可不能脱钩啊，不然真的会被打的。赶紧扯上来啊！给鱼儿喊的都想飞起来了。给，不是我说你，咱胆子咋这么小啊？吃吃吃，快吃！你可是流浪猫啊！给，这只胆子也很小，不敢靠近。你们还没吃饱啊？别偷了，里面啥也没有啊！又上鱼了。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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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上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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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都吃上了。还掏呢，里面真的啥也没有。好了吧，这下饱的走不动道了吧？给，哎呀妈呀！这小家伙吓我一跳，完了，我感觉他要飞过来打我。完了完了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！给，吃上了，吃上了！这捡鱼的速度真的没谁了，太厉害了！给，让我看看今天撸哪只好呢？就你了。撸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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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